Hello， 今天要做的是找出最小公倍数。这一题在一开始会让使用者输入两个数字，就先称它为 AB 好了。那所有可以被 AB 同时整除的数，就称为 AB 的公倍数。公倍数之中最小的就是最小公倍数。那今天就要用到 for 回圈还有 if 判断式来做出一个可以找出最小公倍数的程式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一开始先设 AB 两个变数，当作是使用者输入的数字。接下来就要开始 for 回圈。那因为最小公倍数的最大值会是 AB 相乘，那这个 for 回圈就是从一开始逐一寻找，直到这个数列最大的值，也就是 AB 相乘为止。接下来就要用到 if 判断式。如果找到一个数可以被 AB 同时整除，那第一个找到的数就会是最小公倍数。那这时候就用 break 结束 for 回圈，最后一步就是要显示出这个最小公倍数。那这样程式码就输入完成了，现在就可以来输入两个数字，来算算看它的最小公倍数。那大家也可以想想看，5跟6的最小公倍数是多少呢？答案就是30，你答对了吗？